小姐，你这份要不要加辣？跟我一样辣就好了，谢谢。那就不辣咯。老板，这要加辣。Hello， 大家好，我是夏琳。Hello， 大家好，我是 Andre。Andre， 有一句俗语叫做"医生惊地扫"，你有听过这句话吗？你怎么一句话都只讲下半部？它标准的一整句话是"土水惊俩捞，医生惊地扫"，意思就是说呢，各行各业都会遇到那种很难搞的问题像是做土木工程的就很怕会漏水，那个处理起来旷日费时。这对比我们平常遇到客人跟你说他咳很久，这个你就要小心咯，就是一个难处理的 case。这个我就要问问夏琳身为一个3确仔，你有没有什么止咳小偏方还是你就是放给他烂，给他咳到酸，给他咳到肺都掉出来？人家只讲一句"医生惊地扫"，就是因为前半句我们根本用不到因为我们这可是医疗相关的节目呢。那身为3确的天选之人呢，认真说，咳嗽一开始我也是吃西药或是止咳药水之类的，至少不要让自己的肺都被咳出来了。而且我之前咳嗽咳得很夸张越咳嗽咳到后面呢，越来越多血，我都很怕我会不会像那8点档演的那一种咳一咳吐血，然后就去检查癌末之类的。我觉得你韩剧看太多了，夏琳，你以为咳一咳就有血，然后就会遇到什么偶像剧的剧情如果像夏琳这种说法，他如果咳嗽咳到已经有血丝了，或者是有血块了，很多时候都是肺的支气管或者是黏膜有破损破裂简单来说呢，就是你咳嗽咳得太凶太大力了，就把你的黏膜震破了，震破你的黏膜，所以才会有出血的症状像你既然你都这么惨那你到底那时候是靠什么度过来的？是不是像我一样钢铁直男，一直叫你去喝温开水？因为我真的咳嗽咳太久了所以我很认真的上网查资料。我发现咳嗽有分2种，然后自己实际体验也是有分上呼吸道咳嗽还有下呼吸道咳嗽，然后还有另外一个分法是冷咳嗽跟热咳嗽。 Andrew， 你可以为大家解释一下这有什么差别吗？说到这个咳嗽其实夏琳刚刚已经帮我们大家初步的分类了夏琳刚刚讲的上呼吸道的咳嗽跟下呼吸道的咳嗽，夏琳我要问你说到上呼吸道跟下呼吸道，你知道上下呼吸道要怎么分吗？我自己个人经验觉得上呼吸道的咳嗽会比较浅咳，会像是这样子，然后下呼吸道咳嗽呢是那种很深层用肚子发力的那种咳嗽，但因为我现在没有痰，所以我也咳不出来那种咳嗽我好像在听夏琳讲说什么武学秘籍发力的地方是在你的丹田。其实上呼吸道跟下呼吸道我们是用咽喉部去分上呼吸道部分包含我们的鼻腔咽喉部，那下呼吸道就是从我们的气管支气管到肺部所以现在你就可以感受一下如果你是咽喉或者是鼻腔瘙痒打喷嚏或者是咳嗽，这些都是属于上呼吸道。那下呼吸道呢就已经到我们的肺部啦，所以这就像我们小时候从小看到大的9品芝麻官一样那个7家少爷把肺都咳出来了那个就是属于下呼吸道的咳嗽那我咳到流血的咳嗽是什么样咳嗽？通常咳到流血的部位非常的多，鼻咽部或者是支气管都有可能会有出血那出血的症状呢，其实比较常出现在支气管，因为支气管本身的黏膜层会比较薄一点。那像你刚才有提到冷咳跟热咳一样是咳嗽，总会分这么多种。这时候我就要出一个小问卷来调查一下，夏琳你有没有听长辈在讲一些长辈的经验谈，或者是发长辈文的过程中跟你说什么食材或者什么东西在咳嗽的时候不能吃？你有没有被你爸妈这样子轰炸过一轮呢？有，像是麻油鸡在咳嗽的时候绝对不能吃，因为会缩起来，或是甜的巧克力炸的之类的，好像会增加喉咙发炎，然后会越来越不舒服。
还有呢就是鸭相关的料理，因为鸭好像对支气管不好。我说的鸭是鸭子的鸭，好像鹅也是就是这两种的禽类好像是比较毒的肉。像夏琳啊，这个就是大家常听到的长辈谈哦。我以前也有被告知说，咳嗽不要吃水果，然后呢，也有一派的长辈说，咳嗽就是要喝柠檬水。奇怪了，那这样子不是相互矛盾吗？这个就跟我们今天要聊的有关哦，就是热咳跟冷咳的差别。好，那我们的热咳啊，其实大家可以想象一下什么样的情形叫做热咳哦，就是非常的温度高，支气管、微血管扩张，大量的血液啊集中到咽喉部，所以啊这种情况热咳就会出现在呼吸道被感染的时候哦。比方说啊，像夏琳天选之人被病毒攻击了3次，所以症状一开始都会是热咳哦。那还有一些我们原住民朋友，还有一些长期有在喝酒的人啊，可能会有酗酒问题，会有呕吐问题。那这些很容易就会有吸入型肺炎哦。吸入型肺炎的意思就是说，我在吐的时候，不小心把那些细菌吸到我的呼吸道，然后感染发炎了。这时候产生的咳嗽啊，其实都是热咳哦。那这时候呢，热咳的症状啊，你就想象你被感染了，这时候你的扁桃腺咽喉部啊，就会非常的肿痛肿胀，然后你会感觉到整个喉咙啊咻咻。那这时候呢，因为你正在烧起来嘛，你这时候喉咙正在处于一个发热的状态，所以你这时候呢就不适合吃一些温暖的东西哦，像夏琳刚刚讲的麻油鸡啊，还有姜母鸭，这些温补的东西、温的东西哦，你看它已经在烧了，你这时候再给它添把柴火，烧得更旺，所以这就是长辈的智慧哦，吃这些会爽起来。那热咳啊，除了咽喉痛，还有一个很经典的症状哦，就是我们的细菌感染，所以我们的痰就会有颜色，不管是黄色啊还是绿色，基本上都是属于细菌感染哦。那在这个状态下，细菌大军正在强抢民宅哦，强掳民女，你的上呼吸道基本上属于一个报废的状态，那很容易出现烧香的症状哦。夏琳，我不知道你身边有没有一些朋友，突然之间因为感冒，然后就失声了，声音就变得跟以前的不一样了，这些都是属于热咳的一种哦。我记得我在2确的时候，第一次会因为这种中奖，然后让自己的喉咙痛到连那种吞咽自己的口水都没办法，而且连发出任何一丁点声音都没办法。以前还没遇到的时候，都会觉得说有这么夸张吗？为什么你们都感冒了，然后喉咙都会先没有声音？因为自己之前感冒了，从来都不会烧瞎。但是直到那一次2确的时候，我才知道这是有多痛苦的事情。好了，我们一起来缓解夏琳的痛苦哦。如果我们以后啊有这种热咳的症状，会建议大家用手边现有的材料来处理哦，可以吃一点比较稍微凉性的东西来舒缓一下喉咙的压力，比如说像是罗汉果啊，或者是菊花茶，这些都可以帮助缓解我们热咳的症状哦。那长辈啊还有一个很神奇的东西，就是蜂蜜萝卜水。这个偏方呢，就是我不知道夏琳小这么喝过，我奶奶以前有给我喝过蜂蜜萝卜水。那这个偏方啊，就是把萝卜连皮切片，然后拿去洗干净之后浸泡蜂蜜4到5个小时，就把它拿起来吃哦。那个味道就很像甜甜的菜味哦，说不上来好吃还是不好吃，但是真的蛮有效的。吃完之后呢，就没有咳嗽了。推荐大家可以试试看这种上古时代的小偏方。热咳说了那么久，那冷咳呢？那冷咳啊，大家有点母煞煞。安嘴，你这样子在讲冷咳跟热咳到底差在哪里？冷咳啊，其实最明显的症状哦，就是非常的湿，尤其啊，支气管内会出现大量的水汽哦，所以啊，在呼吸的时候啊，都会听到一些杂音哦，就是那种嘶嘶簌簌嘶嘶簌簌那种杂音。所以像是过敏、鼻涕倒流造成的咳嗽啊，或者是气喘，然后还有肺气肿、COPD 这些啊，都是因为啊肺部里面有太多的液体哦，不管是痰还是水分堵塞住了。那堵塞住了呢，你就很容易会刺激你的黏膜，就开始咳嗽。
这些啊我们就会把它叫做冷咳，或者啊有一些老中医会把它叫做湿咳哦。那湿咳啊跟热咳最大的不一样就是湿咳啊就很像夏你刚刚讲的练武功丹田发力，想要把肺最里面最深层的东西咳出来哦。这个啊就有可能是因为我们的肺部啊甚至支气管里面有太多的黏液哦，然后把它咳出来。那通常啊我们这类型的痰液啊咳出来啊就会比较稀，然后也会比较白，就不会有延寿，而且会有点泡沫。那湿咳啊还有一个很明显的症状哦，就是当我躺下来的时候，我会特别想要咳嗽，因为人在躺卧的时候啊，肺部会被挤压到，就会让那些水分啊的空间又更少，所以这时候就会开始咳嗽。夏迪，你有没有躺在床上躺着躺着，站着都没事，躺着躺着就开始咳嗽的经验呢？我以为躺着的时候会咳嗽是因为胃食道逆流导致鼻涕倒流的咳嗽这个其实也是咳嗽一种哦，所以我们才说啊，医先给他抵少，因为咳嗽原因太多了，你完全不知道你要从哪个方向出发，所以就只能一个一个尝试。那在尝试的时候呢，客人啊病人没有耐心就跑走了。那说回正题，刚刚我们讲的冷咳啊，其实就比较适合吃麻油鸡跟姜母鸭哦，因为我们会需要一些温润的东西去把一些湿气给排掉。夏琳，你有没有觉得很神奇？热咳不适合吃姜母鸭、麻油鸡，但是冷咳却适合吃哦。反而啊，刚刚我们讲的萝卜在冷咳又不适合吃了，你是不是觉得非常的难搞呢？这样首先要让自己分辨出自己是热咳还是冷咳好像对大部分的人来说有点困难哦。哦，这困难的可多了。还有一种咳啊也很常见，叫做燥咳，或者是叫做虚咳。那简单来说呢，燥咳虚咳啊，其实就是长期的咳嗽，已经咳到呢肺的机能、肺的水分都被咳光了我们中医上讲叫做肺液、肺的津液消耗殆尽，所以这类的人呢很容易啊就会喉咙痒，然后就会轻咳这样子，那就会短促的轻咳嗽，尤其啊吸到一些冷空气啊，或者像以前台中冬天的时候紫爆，就会这样子一直频繁的咳嗽，这些啊其实也是燥咳的一种哦。那因为我们今天咳嗽啊实在是讲得太久了，如果大家对咳嗽有关啊，我们还可以再准备个下集来聊聊哪些食物啊还有哪些的中药材是适合针对不同的咳嗽状况去做处理的。说了这么多，夏琳，你对你自己的咳嗽有没有一点想法了呢？我只庆幸还好我遇到对的医生，可以很快的帮我找到咳嗽的问题，不然我也不知道我要咳多久嘞。所以啊，如果有这么多咳嗽大家不会分辨的话，不妨啊可以问问身边的中医师或药师，不嫌麻烦的话也可以私讯问我们哦。我们这期的节目就到这边结束啦。如果喜欢我们 Podcast 节目，可以在底下给我们留5星好评，有任何问题想知道也可以底下留言告诉我们哦。我是只要病人进来问咳嗽，我就会非常紧张的安瑞。我是冷热咳都经历过的夏琳，大家拜拜。